好，大家好。所以未来有可能会针对这个路线这边再做一些辩论嘛？因为有学者认为说，国民党现在风雨飘摇，应该更加的团结。那在路线上是不是有需要进行辩论的？这个没有什么路线不路线的问题，我们的路线就遵守中华民国宪法。中华民国宪法怎么规定，我们就遵照中华民国宪法。